当我用放屁音效整蛊吃货媳妇，看她什么反应。媳妇儿，你给我尝尝呗。滚！滚！有病一样。你别笑。这是你逼我的，别怪我无情无义。有人。又吃起来了，我让你吃。你别笑。你不是不忙？作业转移的原因吗？你干啥？你一个劲噼里啪啦的，你有毛病啊！哎，我肚里有点不得劲儿。那你肚子不得劲儿，你不能出去放吗？或者不行，你去厕所行吗？哎呀，我知道了，我不放了。知道个屁！看不见人家在吃东西吗？你弄得我还吃不吃了？这恶心，都吃不下去了都。你吃不下，给我丢我爹了。啊！吃吧，你吃吧，我不放了啊。吐死了，真服了你了，真臭！这次来个狠的。你他妈拉裤兜子里了啊！你中午吃啥了呀？这么臭！没有，我今儿可能是萝卜吃多了，我肚里有点不舒服，胀气儿。你干嘛呀？一个劲儿冲着我放屁啊！那你不得劲儿，你不能去厕所吗？哎呀，一会儿都没有事了，我揉揉肚子都没事了。真是的，你看不见人家别人吃东西吗？一个劲儿在这。我跟你说，你要是再放我揍你信不信？啊，我知道了。真是的，吃个东西一个劲儿冲着人家放屁，胡子都被你熏透了。是不是你说榴莲好吃啊？我好吃。不好吃你还吃，这胃口真是没谁了。我让你吃。哎呀，不是，你不会真拉裤兜子里了吧？哎呀，媳妇儿，快点给我拿这儿里吧。真拉裤兜子里了？快点给我拿这儿里。快点儿。有人。Nice.